嗨，亲爱的朋友，你们好吗？我是程姐，欢迎观看成语电影。今天介绍一部荒野求生电影《极地重生》，讲述了一名战俘历经五年，跨过酷寒冰雪，穿过山河险境，死里逃生，回到自己国家的真实事件。故事发生在二战时期，苏德大战，主人公是一名纳粹军官。出征前夕，妻子与女儿前来送行，妻子告诉他已经怀孕，一定要活着回来。告别了家人后，奔赴战场。然而，这位军官却被苏联俘虏，送往酷寒的西伯利亚进行长达25年的劳改。火车上，一车厢的人忍受寒冷、饥饿与疾病，家中的人甚至不知道他们的消息，音讯全无，就像消失了一样。负责行军地图的眼镜通过估算，现在的位置距离德国至少10000多公里。逃跑需要花上经年累月，没吃没喝，在路上不被冻死就会饿死，想都不敢想。路上每人领4块木头取暖，吃着冰冻的鱼，烤着雪解渴，对家人的思念只能寄托在照片上。火车到站后，他们被一群扛枪的士兵驱赶，冒着风雪前行，路过冰河时因枪声惊了马，导致冰面裂开，好几人掉入河中，望着眼前的伙伴却无能为力，扎心。经过冰雪跋涉，他们来到了监狱，可这更像是地狱，荒凉景象，四处寸草不生，有点变态的长官让他们一遍又一遍的报数，利用严寒刺激他们的身体来选出更能吃苦的老公，甚至为了搜索身上是否藏有东西让人脱掉衣服。男主为战友打抱不平，因此被长官盯上，没有牢房，他们被感情晃动，剃掉头发，吃住全在这里，不停歇地挖煤。男主的妻女在经过一番寻找，得到的却是没有记录。时间一晃就是4年。这天，眼镜和男主正在干活，上一秒还在聊天，下一秒矿洞坍塌，眼镜葬身于此。接着，男主被长官叫去修发电机。晚上，他蹭警备松懈，坐着运煤车趁机逃跑，谁料车被木头卡住，给士兵抓了回去。他被关进地牢，日晒雨淋，回到矿洞后又因为他的逃跑导致同伴5天没有饭吃，被同伴殴打一番。好心的医生救下了他，还从矿洞换到了病人牢房。医生告诉他，待在这里所有人都会因铅中毒而死，我可以帮助你逃跑。晚上他偷偷来到医生房间，正要商量怎么逃跑，长官敲门进来，好在没有发现他。待长官走后，医生给了他衣服、手枪，并告诉他藏在塔下的物资。因为自己患上癌症，所以想通了，叮嘱男主逃出去后一定要去探望他的家人。借着夜色，男主拿上物资逃离这里。隔天，当长官发现他不见后，跑去找医生，谁料早已自杀身亡。一气之下，又给矿洞的人进尸，并派人出去抓他。白雪茫茫，男主迷路了，还出现了幻觉。走着走着又回到原地，食物也没了，直接饿晕了过去。醒后竟发现了一只海豹，追逐中险些掉进水里，不过还是抓住了它。当然要在这里说一下，海豹属于保护动物，严禁捕杀。继续前行，可茫茫白雪中连根草都没有，真心疼男主。终于在努力之下，他看到了一棵小树，这意味着很快就能走出这里。同时，长官那边也扩大了搜索，通知了500公里处的关卡。连续走了几天的男主，生着火躺在雪地上休息。这时，两位淘金者出现，告诉他很快这里会有暴风雪，建议跟他们去安全的地方。男主拒绝了。隔天真刮起了暴风，森林里的树摇摇欲坠。不幸男主被树压住，好在那两位淘金者救下了他，随后与他们共同前行。转眼又是1年，冬天已去，春天来临，一行三人划着木筏向下漂流。湍急的河流，一位淘金者不幸掉水，男主果断跳下水救他。另一位淘金者不但没救他们，反而想拿走另一个人的黄金。没想到两人活着回来，交谈之间，胖淘金者打晕男主，杀死了他的同伴。宁与虎豹为伍，不与豺狼同行。两人继续前行，途中胖子以为男主也要谋算他的黄金，竟将他打下山坡。当男主从眩晕中醒来后，一群野狼正奔向他，吓得赶紧爬上树。就在他要被狼吃掉时，好心的狩猎民族出现，救下了他，为治病疗伤。城镇的广播正通缉着他，好心的族人告诉他这个消息。隔天，男主坐着雪橇继续出发，桃花运不错的他竟邂逅了一位女孩。唉，相遇总是突然，离别也很突然。
好心的族人还送了男主一只小狗伴他同行。转眼夏天来了，男主与小狗行走在丛林，几天没见识的小狗先行探路，却撞见了伐木工人，他们给了男主食物，还让他搭乘火车。本以为遇上了好心人，谁料火车进站，一群士兵在那里等着，逃跑过程中小狗为了救他不幸被长官打死，心疼啊，好在男主成功脱身。几天没吃饭的他半夜偷鸡。另一边，课堂上女儿念着诗句，因为太想爸爸忍不住掉下了眼泪。如乞丐一般的男主来到集市，看着香喷喷炒饭与煎饼，忍不住咽下了口水。好心的卖饼姑娘悄悄地给了他半块煎饼。悲惨的男主来到了一间教堂，正祈祷主宽恕自己时，一位身穿西装的犹太人出现帮助了他，只是不幸在回家的途中被当地人看到并举报。在犹太人家中，男主梳洗打扮，换了一身行头，瞬间帅气起来。犹太人给他弄到了通行证，也没有说明为什么要帮助他。再度启程的男主坐着客车前往边境，这时一道关卡拦路，原来是前方山崖塌了，没办法，只好步行数公里来到边境站，成功出境。马上就要回家了，男主脸上露出了久违的笑容。突然一道强光射来，长官出现，男主本能地四处观望寻找生机，可前有狼后有虎，身下是河流，不由自主地握紧拳头准备拼命。长官看着这个追了三年的对手竟给他让开了道路，难以置信。但男主被怀疑是间谍，关在监狱被判为死刑，好在他的舅舅来了核实他的身份后成功救了他。男主回到家，望着妻儿和儿女，竟害怕地躲了起来，最后鼓起勇气，教堂的相拥不禁流下了眼泪。关注成语电影，一起来看你想看的电影，听你们想听的故事。感谢大家。